伤痛我负重忙，这城市才发光到远岸，抬头望勇敢担当，越过管理线，驻香港部队越过管理线的这一小步却是中华民族的一大步，为了这一步中华民族等了百年。他们很棒，有这么的解放军，他是人民的，人民嘛，他们保卫人民的嘛。都晴朗是同映好阳光，无用看得到才信，明白努力后才有望，同流在海角，同聚焦于前方，在这机遇面前希望面前好好的锻炼，岁月留三篇开展不忘双面，让我生路待人坚毅，待人建立每一天，而梦想的回音中可听见，快来订阅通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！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。